好，我们来看这个会用到什么样的观念？主要是两个啦，一个是 A 平减 B 平，会是 A 加 B 乘 A 减 B。另外一个是A 的3次，然后加 B 的3次，会等于 A 加 B 乘上 A 平减 AB 减 AB 加 B 平。如果这边是负的时候，这边就是负，这边就改成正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式子，其实可以把它写成 S3 的平方，再减掉4的平方，8的平方嘛。所以你可以把它写成就是 S3 次减8跟 S3 次加8。那事实上这个就是 x 的3次减掉2的3次跟 x 的3次加上2的3次嘛。好，那你就可以带公式了，3次的就是带这边这个公式，所以就是 x 减2乘上 x 平再加上 2x 再加上4，后面呢就 x 加2再乘上 x 平减掉 2x 再加上4，那这样子就因式分解完了。